起，电影除了拼投资、拼演员之外呢，还拼起了主题曲。于是乎，一大波歌手居然成了影坛的抢手货，纷纷为电影献声。这不，近日有着天籁之音的杨宗纬和平安，就分别为新片《一生一世》和《丛林之王》献唱了主题曲。知道吗？爱过，就是一生一世。在电影《一生一世》中，谢霆锋和高圆圆将上演一段横跨30年的绝恋。在近日曝光的最新预告中，杨宗纬醇厚的低吟使得谢霆锋和高圆圆在片中的恋情升温不少。据悉，导演邹先曾考虑过找其他歌手来演唱《空白格》，但最终杨宗纬沧桑又深情有力的歌声征服了他。此次杨宗纬还用了适合影片的特别情绪进行了诠释。总觉得世界留了太多空白格，也许你不是我。预告中一段浪漫亲吻的串剪恰好印证了歌词，两个人的爱由两个人分担，其实很自然，两个人的爱由两人分担，其实并不难，是你太悲观，隔着一道墙不跟谁